机会参加我们的国建局跟我们高铁局一起办的这个台铁母婴哺乳的那个亲善列车的活动。那我其实本身是一个通勤族，那以前有一段时间蛮长，我都是坐火车上下班。那非常高兴，今天那个最常搭的这个台铁，有这个机会可以让我们母乳妈妈更方便。那其实这十几年来啊，因为我老爸已经读国中了，从以前到现在，很明显可以看到说，我们各地的哺乳室，那还有医院、公家机关都设立很多哺乳室。那我们台铁现在也加入这个行列，那非常非常的高兴。为什么呢？因为像我们如果有事情需要去公出差，或者是有事情需要到外面取乳的时候，在以前十几年前真的非常的不方便。那最近我发现说，哎，我们走到哪里都有哺乳室，都可以让我们挤奶，那很方便。说我们挤完奶之后，可以带回家给我们的宝宝喝。那有时候你会发现说，有的小孩他没有办法在很吵闹的地方喝奶，所以说如果有个专属空间的时候，那个妈妈跟宝宝都可以在里面安静的享受两个人时光，这样真的是非常的好的哈。所以这个列车有这个车厢。这个车厢，因为我以前坐火车的时候会有一点紧张，为什么？因为比如说我要喂奶，如果我旁边不是我先生，那我要喂奶的时候，那个我会很紧张，就是啊，隔壁那位他也很紧张，因为他看我在拉衣服，然后他也紧张，然后宝宝也很紧张，因为宝宝想要喝奶，可是他妈妈因为一直在拿衣服盖来盖去，怕人家看到，然后或者是遮来掩去的，那所以时间会拖比较久，小孩就容易哭闹。那隔壁的也紧张，妈妈也紧张，宝宝也紧张，三叔。那如果今天发现说，哎，我们有一个车厢可以搭在里面啊，好好的在里面的享受两个人的那种亲密时光，那隔壁的乘客也可以说哦。那个隔壁妈妈去喂奶啊，小孩没有哭闹，那我们自己也可以有一个专门的空间在里面喂奶或挤奶，这真的是很好哈。那我自己啊，我有发现说，以前很多地方没得挤奶的时候，我们只能跑厕所哈。那跑厕所是很不人道的事情啊。哦，我时间好像快到了，不好意思。我讲一件事好了，如果今天发现我们有这么多的哺乳室，这么多台铁给我们一个空间可以挤奶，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让妈妈们更努力的喂奶呢？那妈妈要怎么样更努力的喂奶？我有几个建议哈，比如说你在怀孕的时候就可以开始到网络做功课，我们现在网络非常的发达。那还有什么呢？你可以看一些哺育母乳的书，它会教你怎么样喂母奶。还有呢，你可以参加一些母乳的支持聚会。那还有什么呢？我们也可以说，去结交一些，不喂母乳成功的朋友。那你会发现，不喂母乳成功的朋友给你的建议是非常有用的。那还有什么呢？就希望我们的家人跟我们以后宝宝的主要照顾者可以一起来进修这个母乳的知识。那我们进修完母乳之后，我们有更多的母乳妈妈，那也不会枉费说我们高铁局设立了一个车厢，也不会枉费我们国建局四处推广我们建立这么多的母级乳室，这样子就大家都是双赢的局面。谢谢，谢谢，谢谢我们蔡淑娟妈妈哦，好，感谢我们两位妈妈。